穿心守真，前进，不要急躁，精力自然会回复。一统天下，必须重整旗鼓，至如流水。 观此不毛之地，实在令人心寒。为了天下大业，纵使取胜，也不如罢兵休。你这匹夫，不识抬举。 战者不胜，不战者自胜，此为道也。你不断壮大自身，得见道家之精髓。如今，定要以毕生所学造福于天下苍生。朝有涨退，势有盛衰，此役我军寡不敌众，终至全军覆没。 昔日枕戈待旦之健儿，如今已是战场上的累累白骨，除此之外别无所存。胜败无常，生死难知。今国乱岁凶，四方扰攘，唯强者可立于世。此方诸侯智略不足，又无强援。 今已湮灭，碾为尘埃。但若说凤凰浴火，也是未可知也。广增圣智，可治太平；苍天失道，天下随乱。唯有勤于钻研，方可调和宇宙。 天下一统，尽在掌握。万物失节，保持原样，追寻荣耀，靖冈，定筹壮志，治行天下。
三思而后行。杀！我的目标十分明确。怒吼吧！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这样行不通。摆好阵势，准备出击。心不诚则邪妄至，向前进军。真是无知匹夫。此地人民稀少，必有蹊跷。只有信念坚定，才能根除灾病。坚如盾牌，势如利刃。不可能这样做。我已准备好作战了。若不进行休整，人心。平息战乱，准备行动，向前进军，不可勉强行事，莫要急躁，现在必须要休息。不断前行，保存体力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又是你之私，蠢货才不同意呢。心如利刃。我绝不动摇。剑锋出鞘，攻其不备。你在这儿虽然不讨喜，但我们必须休战了。你敢藐视我们？我已准备好作战了，挫其锐志。正义必胜，我等应设宴庆贺，对他们严加处罚恐怕颇为不易。坚定不移，挫其锐志，竭力出击。准备远征，这
正在行进。为了天下大义，杀！登山并非攻城略地，而是亲近于天。不行，下锚。汪哥，吾有要事与谋士商议。廉洁奉公，忍受苦难。我等信念如一，这便是上天的恩赐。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整装待发。必须休息。千层波浪，太平道外别无他虑。为一统天下，向前进军，出击。由此可见，太平正道即在吾身。力求上进，功名震天。不行。